男孩无意间发现了墙上的猎枪，他小心翼翼地取下来把玩，丝毫没有注意到脚下的凳子剧烈晃动。突然，他听到父亲正在喊自己。为了不被父亲发现，男孩赶忙手忙脚乱地往上放。等父亲快速地冲进房间，男孩已经满头是血地躺在了地上。来不及多想，父亲抱起男孩就冲向了医院。经过数月的治疗休养，米可幸运地捡回了一条命，却不幸失去了最宝贵的视觉。医生建议父亲将他送去盲人寄宿学校，父亲心有不甘，也不愿妥协。他仓促地回答医生，每句脱口而出的话语都是对儿子的担忧。米可的人生才刚刚开始，难道就要被区别对待吗？这天，在风吹过的麦田里，小伙伴们欢呼雀跃地踢足球，只有他戴着墨镜，默默地坐在一旁。伙伴们邀请他一起玩，他却无从应对，只好找借口说自己有些累了。他躺在草地上，直视骄阳，可他却只能看到模糊不清的光，太阳再也无法刺痛他的眼睛。这莫过于世界上最痛苦的事情。他的世界一片黑暗，但又没有完全的熄灯。那种想要伸手触摸却怎么也摸不到的无力感，让米可流下了眼泪。最终，父亲选择正视现实，把米可送到了冰冷的盲人学校。这里一片寂静，只有咣当作响的脚步声伴随着滚滚黑暗裹挟着他。校长也是一个盲人，只是年过半百的他早已经被现实打得无地自容，认为只有安分守己才是盲人最终的归宿。他们将在这里习得一技之长，编织工、接线员是他们唯一的生存方式。父母很舍不得将米可留下，如果离开自己，他们双目失明的儿子将要如何生存下去呢？尤其是母亲，面对即将到来的离别，她忧心忡忡地对校长千叮咛万嘱咐，也担心米可的未来如何生存。可这些担心到最后也只能随遇而安。离开的时候，父母望着台上的儿子，不舍得挥手道别。米可似乎感受到了什么，透过那模糊的玻璃窗，他仓促地寻找父母的身影，却怎么也找不到。直到父母离开之后，他才朝着父母渐渐远去的背影挥了挥手。心凉的米可小心地应付着陌生的环境，如同满身尖刺的蹩脚刺猬，把自己埋在临墙一角。老师带领着学生在饭前祈祷，邻座的盲童想用手抚摸他的脸，想以这样的方式和他相识。米可也本能地拉下了他的手。课间休息时，小霸王来挑衅米可，即使对方家境优渥，人数众多，米可也毫不畏惧地揍了回去。修女老师不分对错地拉开两人，还强行让他们握手言和，但小霸王却故意把手握得很紧。米可忍无可忍，痛骂对方，殊不知这触犯了修女的禁忌，他狠狠地扇了米可几个耳光。因为这件事情，米可被老师关在房间里面反省，他藏在心底的委屈也在不断的放大。为了宣泄，米可把床单都掀了个底朝天。他对屋内一切发生的东西感兴趣，翻箱倒柜中，他无意间发现了一台录音机。夜晚睡觉时，修女在一旁为他们睡前祈祷，但米可的嘴里却一直重复着那句脏话。他的世界只有一片黑暗。盲人课堂上的唐老师是一个健全的正常人，数年的言传身教让他懂得如何和这群特殊的学生相处。在米可被修女送进教室的那一刻，他便温柔地牵起了米可的手，搀扶着他来到座位。可米可对周围的世界充满了戒备，在唐老师教他用写字板的时候，他会将其不耐烦地丢掉。唐老师感受到了米可内心的怨恨，在其他同学问他怎么回事的时候，他会好心地为米可打圆场，说是自己不小心把写字板掉在了地上。唐老师发下一些松枝和松果，让学生们感受它的质地，通过触觉感受四季的交替。可米可却说，我都看过，这些东西没什么了不起的。闻言，唐老师告诉米可，光看还是不够的。当你看到一朵花时，你不会想去闻闻它的味道吗？下雪时，你不想踩上去吗？捧着它，让它在你的手中融化吗？我发现音乐家在演奏的时候都会把眼睛闭上，因为只有这个时候，他们才可以全心全意地感受音乐的每个字符。你有5个感官，为什么只用1个呢？唐老师的一番话让小米可的内心重新燃起了希望，他似乎理解了老师的良苦用心。下课之后，在树林中独自摸索着什么。这个时候，他再次遇到了上次在餐桌上遇到的同学。同学在树杈上向米可打起了招呼，米可没有拒绝，反而小心地爬上树杈，与对方肩并肩靠在了一起。和米可相比，男孩的人生更加的不幸，他从出生起就已经双目失明，对五彩缤纷的世界毫不了解。米可虽然失明，但他眼里的色彩仍然依稀可见。男孩问他，你最喜欢什么颜色？米可回
回答蓝色，因为它就像是你在骑脚踏车时风吹在脸上的朦胧感，而棕色就像干枯的树干，粗糙而又充满了年代感。红色像火焰，像太阳下山时的霞光溢彩。在米可的带领下，男孩的世界开始照进了一丝色彩。两人在树干上聊得不亦乐乎。等米可回到地面时，他听到了远处传来收音机的声音，这个声音如同一条线，牵引着他渐渐靠近。他在一扇窗前坐了下来，企图将收音机里的每一个单词想象成一幅具体的画面。这个时候，女孩法兰斯趴向了窗口，向米可扔了一块石头打招呼，问他在那边干什么。米可没有坦言，他害怕说出来被人瞧不起。可法兰斯并没有那么做，还反过来问他能看见多少东西。米可回答道，说自己只能看到一点点。随后，法兰斯牵起了米可的手，带他来到了仓库。米可摸索着修好了坏掉的自行车，还把自己的饼干分享给了法兰斯。女孩那动听的声音让他重新找回了自信。为了表现出自己的男子气概，他甚至邀请对方骑车兜风。虽然米可看不太清楚，但法兰斯可以完全充当他的眼睛。两人穿过学校的铁网，来到了外面的世界。米可让法兰斯坐上去，他虽然很害怕，却没有拒绝。随后，米可用自己仅有的一丝视力，带着女孩在狭窄的小巷自由穿行。蔚蓝色的风吹拂在米可的脸上，像极了一首美丽的歌谣。在路过一个陡峭斜坡时，两个人不小心摔了一跤。米可小心地触摸着法兰斯膝盖上清晰可见的伤口，他不停地说着对不起。法兰斯也回答没什么大不了的。两个人步行来到了电影院，但这里并没有开门。望着墙上的那张海报，法兰斯认出是当下热映的笨贼二人组。米可闻言顿时来了兴趣，他喋喋不休地为女孩讲述着自己在未失明之前看过的故事。这一天是意大利历史变迁中的沧海一粟，大街上充斥着太多游行示威的人群，两个孩子很快就被人潮淹没，迷失了方向。幸运的是，一个盲人发现了他们，把他们带出了人潮。回去的路上，两人得知这个盲人名叫艾瑞特，在炼钢厂工作。两个孩子不禁好奇，炼钢厂岩浆滚滚，他是怎么坚持下去的呢？艾瑞特回答，因为自己看不见，所以自然不怕岩浆刺痛双眼。不过虽然看不见，但可以凭空想象，那团滚烫的岩浆在艾瑞特的脑海里很宽很高，也很鲜明，像是专门制作饼干的面包工厂。如此超乎常人的想象力让米克惊叹不已，因为视力原因，他看到的东西也是抽象的，而这也给了他无限遐想的空间。米克打算用录音机完成老师布置的4季作业，先找机会偷来了录音机，接着开始了各种声音的录制，浴室花洒的声音，手指敲打湿润的手掌，餐盘剧烈的晃动，还有同学精湛的口技。一切录制好之后，他把这些全都拼接在了一起，用来展示4季的更替。他把作品拿给法兰斯听，还给他取了一个好听的名字，叫雨过天晴。当画面变成声音，法兰斯仿佛听到了更多的事故：北风呼啸，倾盆大雨，滚滚雷声，雨后春笋，蜜蜂叮咛，向阳而生。这些声音让米可打开了一扇更大的窗户，也让他看到了更加宽广的世界。可到了交作业的时候，校长非但没有加以赏识，还指责米可偷走了学校的录音机。米可有些失落，唯有唐老师懂得他在想什么，他贴心的将米可扶回了座位。米可从此变得心不在焉，他不停地问自己，为什么自己明明做得很好，却仍然得不到别人的认可？难道只是因为自己看不见吗？他不想按照校长的方式走下去，只是不甘愿像其他盲人那样被上帝关进无边的黑暗。然而，更加悲剧的事情发生了。这天夜幕低垂，米可好不容易睡下，又突然被噩梦惊醒。他感觉到眼前一片漆黑，便走到了灯下，不停地拨弄着开关。宿管闻声而来，问他大半夜不睡觉在干什么。米可重复的回答说宿舍的灯坏了，可这里的灯明明还亮着。米可这才明白自己的世界彻底失去了光亮。从这天起，米可再也没有上过课，他整日把自己埋在床头，不吃不喝。面对宿管的安慰，他仍然不闻不问。直到这天，唐老师担心米可，便来到房间里面找他。就算米可听到脚步声提前躲到了床底，唐老师还是一眼便发现了他。可他并没有拆穿米可，而是坐在他的跟前，把一份礼物给了他。这是被校长没收的录音机。唐老师知道米可对声音有着异乎常人的天赋，而这个残缺的少年也正用他仅有的天赋对抗着命运的不公。他唯一能做的就是帮米可拿回录音机。
米可紧紧地抓住录音机，仿佛是在抓住自己生命中唯一存在的微光。唐老师让他学习写字板，因为只有这样，米可才能读懂别人的字，也多出了一份和外界的沟通方式。米可答应了。从今以后，唐老师的每一堂课他从未缺席。随着米可接触的字句越来越多，一个学期很快就结束了。每次学期结束前，所有的家长都会远道而来观看学生的话剧表演。甄选人员时，米可和其他几个同学都被校长排除在外。不过，这并没有让米可感到难过，反而因为这次的困难，让他有机会创作属于自己的声音剧。米可找到法兰斯，和他一起创作一个充满奇幻色彩的故事《恶龙与少年》。他拉上那群落选的伙伴，四处寻找声音的源头。被风吹倒的树叶像是寻找恶龙时谨慎的步伐，打水晶的咯咯作响像是漫天乌鸦的惊吓恐吓，铁链与架台的摩擦象征着城堡的大门缓缓打开。纸片的交错重叠意味着蟋蟀在耳畔鸣叫。为了更好的录制效果，米可还找来了其他同学的加入，就连上次欺负他的小恶霸也带着小弟加入了他们。一行人共同努力，编织了一个没有画面的声音剧，也逐渐明白什么才是真正的自由。他们一起穿过铁网，将这当成荆棘，找到了传说中的恶龙。而为了打造恶龙的饱满形象，米可在艾瑞特的带领下来到了炼钢厂。翻滚的热浪，汹涌的铁水，如同恶龙的吼叫那般气势磅礴。在创作声音剧的过程中，坚强不屈的意志成功战胜了糜烂的命运。米可度过了人生最艰难的时光。这天晚上，盲童将手搭在彼此的肩上，穿过幽暗又阳光浅照的小巷，走进了电影院。他们虽然看不见，但通过观众奇葩的笑声以及天马行空的想象，他们也能感受到这场电影的魅力。在黑暗的电影院，歧视、误解、偏见，所有的一切都伴随着阵阵欢声笑语消弭不见。当影片结束，天空的一缕晨光照在了这群孩子的脸上，这是属于盲人的一道光。他们从未觉得原来世界还可以如此的开阔。这天彩排的时候，校长发现少了不少的人，而此时米可正在录制恶龙大战的场面。前来的校长顿时暴跳如雷，他不仅没收了收音机，还决定开除米可。就连法兰斯也被母亲狠狠一巴掌之后强行带走。校长把收音机放到了桌子上，唐老师好奇地按下了播放键，一个奇妙的故事在他的耳边娓娓道来，像夏日的晚风吹进了干涩的眼底，也吹散了世间数不尽的忧愁。唐老师被这群孩子的奇思妙想所打动，他来到校长面前，想为他们争取机会，可校长却直接拒绝。在他过去的40多年里，时刻都受困于无尽的黑暗，这如同一间冰冷的牢笼，束缚了他的四肢和思想。时间一久，他便认为只有安分守己才是盲人唯一的出路。这群孩子也不例外。可他并不知道，有些鸟是关不住的，是金子就注定要发出光亮。为了守护孩子们的梦想，唐老师不再屈服，他将校长压迫孩子们的事情告诉了媒体，很快就引来了正义之士发声抗议。教育局也因此被舆论影响，对校长停职处理。在唐老师的安排下，孩子们开始专心地排练起了属于他们的话剧。表演这天，家长们陆续到场，他们在门口领取黑色的眼罩，在自己的座位上佩戴了起来。这是他们第一次体会到孩子们的世界，恐惧、孤独让他们在无边的黑暗里不知所措，但伴随着优美的钢琴声吹入耳帘，那颗坐立难安的心也终于找到了落脚之处。在这场没有画面的声音剧里，盲童用自己的双手冲破了命运的枷锁，带人们走向了另一个丰富多彩的世界。当无尽的曙光普照大地，黑暗边从此烟消云散。演出结束，全场响起了雷鸣般的掌声，台下的家长早已热泪盈眶，他们急切地寻找自己的孩子，庆幸他们终于战胜了阴霾，活出了自我。而站在舞台上的米可也似乎看到了父母就在眼前，虽然眼前仍是一片漆黑，但他却渗出无限的曙光。1975年，经过数年的压力之后，意大利政府通过法律废除了盲人学校，让盲生也能在正常的学校学习。听见天堂根据安德烈·波尔切的亲身经历改编而成，讲述了一个盲人如何实现自我救赎的故事。米可的所作所为是这群特殊的人群从不敢接触的事物，除了天赋，更多的是汗水和努力，支持和谅解。若你路途坎坷，要相信上帝为你关上了门，就一定会打开一扇窗。有时候不是你找不到，而是你没有战胜困难的勇气和决心。也要知道，目光之所及，虽能看到这世间的一切，却看不透人心，更看不清脚下的路到底有多远。而这群身残志坚的人群，在千百年前就已经用自己的行动和实践证明，世上原本并没有路，走的人多了，便成了路。好了，我是鲨鱼，期待与您的下一次相遇。